蛇口邮轮母港，一艘超级邮轮的供给工作正在进行。这是中国第一艘悬挂五星红旗的高端邮轮。追梦时代，中国人的乘风破浪之旅载满期许。观往知来，就从梦开始的地方出发，迈向更大的舞台，延续故事的精彩。奋起逐浪，天高海阔。对于客人来说是超五星的，对于我自己来说也是超五星的价。似曾相识，又那么陌生。总之，美好的旅程已经开启。一点一点润物细无声的来到你身边，美好放松轻盈的那种感觉。新产业开新局，中国大市场的机遇，豪华邮轮游不经意间来到中国人的身边。非常开心，这是终身难忘的一天。60多岁了，很少受。这种红色代表是积极、热血、热情。下午好，宾客服务中心，请问什么可以帮您？小红人，邮轮上的中文礼宾服务员，这种贴心服务也应消费升级的中国市场而生。15年之前，邮轮对我们中国人来说确实是很陌生的。从不认识、不知道、不了解，到现在慢慢的，更多的人愿意选择邮轮去出行，还有很多人就选择乘坐飞机去到欧美那边乘坐邮轮。这个庞大的系统工程，考量着向海图强的实力和执行力，从邮轮母港到邮轮制造，再到邮轮营运，中国在邮轮产业链上开始布局。Departure Shenzhen Circle Cruise Terminal heading to South China Sea. The engines, thrusters, steering test on the way. Let go all lines. Departure. 船长尹买来，曾是海外邮轮公司里职位最高的华人海员，像他这样具备豪华邮轮工作资质的船长，在中国不到10人。一直以来，世界远洋豪华邮轮业被西方垄断，而今这一格局正被打破。欢迎大家登乘美丽的招商一东，开启您的海上之旅。目前海面风力6级，中浪。它有一个意味深长的名字，招商伊敦。由招商蛇口携手全球河轮巨头共同打造的第一艘中国级高端邮轮，它被誉为海上的五星级酒店。早上好。早上好。自主经营管理的邮轮下呢，其实更能够体验到家的感觉。豪华邮轮起源于19世纪中叶，能够传递跨海邮件的大型客运轮船，百年中几经市场沉浮，最终把目光投向方兴未艾的亚洲市场。中
中国的消费升级带来邮轮产业的新布局，也为这个行业发展带来新的动能。一年前，招商伊敦号开始正式运行。每一次出发都是一次积累，中国人从零开始，正在完成中国式邮轮体系的重塑。我们将于下午4点左右经过单干列岛到达三门锚地。在国外我做了17年的邮轮，这个邮轮毕竟是西方人的游戏。实习的时候，一艘小型的邮轮都是一些又脏又累的那种体力活，从那个甲板经过的时候就用那种异样的眼神看着我们。我想成为一个豪华邮轮的船长，有梦想做支撑的时候，这个时候你就比较容易去坚持下来。格局正在发生微妙的变化，尹买来从外国公司回到中国自己邮轮上担任船长，而这里也有了第一位持证上岗的外籍船员。道阻且长，行则将至，年轻人也有了更多的思考。我们昨天发了朋友圈了，好多朋友讲，哎呀太美了。招商局它的创立年份呢是1872年，当时买的那艘蒸汽式的这个轮船呢就叫伊敦号。哦，像伊敦，伊敦就很好记，哎，伊敦是吧，就记住了，很好记。招商局以15000英镑，约合50397两白银，购回的第一艘轮船名为伊敦轮。1872年，那悠扬的汽笛声没有停息。150年，招商伊敦也在向历史致敬。这不仅是一份工作，更是一种荣耀。第一次升5星旗的时候列队，然后奏国歌，升国旗，那个时候很多人包括我自己热泪盈眶的那种，很自豪。晚上好。晚上好。湖南人，湖南口音很重的。今晚的月亮特别美。有了更高的起点，有了更强的实力，就有了更宽阔的视野和更远大的理想。忙碌而充满活力。我是在1996年呢加入顺德万运。Hello, this is Sophia. I will try, but right now we cannot promise to you. And we are trying all our best to make sure they arrive to the port. 江商大会，现在一套货没有，怎么搞？现在没办法，你看那货都已经放到仓库外面了。所有的仓位都是非常紧张，拿到的仓位是一个月之后的。一个月太晚了，都已经断货了。要稳住广东外贸的压舱石，
物流必须保证畅达。家电出口订单依然在续，困扰他们的是全球疫情下的物流问题。客户痛点恰恰是商业新的盈利增长点。整批货五万套的话呢，我们不能一次性的去解决。对，就说我已经装好了，我就没得其他安排了。这给我三个，我就不管其他了。主要是海运的方案的话，现在没办法给了你那么多。工厂装货回到码头之后呢，我水陆货是14个小时。那总计就是从工厂到石龙是多长时间？一天半到两天。350个柜啊，一天半。一天半。石龙产站到那个目的地呢？发运只要18天。这里要18天。对。20天是一定会到欧洲的。就可以交付到你客人手上。货畅其流，效率至上，是商业世界竞争的法宝。考验的是实力和执行力。经过反复推演和沟通，这条量身定制的供水铁多式联运物流专线迅速启程，可为客户节省20%以上的物流成本，时间缩短50%以上。一天陆路运输抵达码头，一天水运抵达铁路场站，中欧班列18天抵达欧洲腹地。3天后，美帝专列沿着中欧班列铁路线顺利抵达满洲里。从这里完成铁路换轨后，中国制造将一脚踏入国际市场。外地人到了满洲里，就像要出国了。俄罗斯人进到满洲里，就像是回家了。你这你看啊，俄罗斯进口的货物都在这个站内暂存，因为这个疫情的原因，现在中欧班列的交接和换装都是在这个闭环区里面进行的，实行统一的闭环管理。畅通交通物流大动脉，刚刚参加工作的李志，还在师傅的带领下努力适应新工作。Hello, привет, Оксана. Это сегодня есть все задержанные документы? Да, сегодня есть задержанные документы. Какая причина? Причина задержания. 这一列比较着急，15分钟之后单据要送到现场。这里是中国最大的边境陆路口岸，与西伯利亚大铁路相连。开通57条中欧班列线路，24小时通关，昼夜不停。就是改后随车可以联系铁路试着做放行了。时间比较紧，你抓紧时间啊！好，我这就核对信息无误以后，我就返给铁路进行编组挂车。满洲里，欧亚物流通道的重要枢纽。70多年前，这里就是新中国对外连接最早的物流通道。大量的物资在满洲里口岸通关，为新中国的国民经济恢复建功立业。李志，你看这个火车头，就标志着满洲里是中俄双方连接铁路的一个要道。50年代初期，满洲里是最重要的一个陆路口岸。身后是过去，眼前是将来。货通天下，商业梦想成就产业布局。刚参加工作的年轻人，还要继续在这条商道上立志于天下。陆地丝绸之路经济带在铁路线上延伸。它所蕴含的能量，折射出一个个沿线国家和地区贸易往来的经济愿景。从沿边到沿海，经济一体化，需要每一个人去拥抱变化，拥抱时代，拥抱世界。
区行政长官选举候选人李家超就承诺，一旦当选，上任之后的首要新任特首能给香港带来哪些发展机遇呢？让我们拭目以待。2022年5月8日，一个意义重大的日子，庄子祥，香港特区选举委员会委员，他要为香港的明天投下自己的一票。朱燕特首人选可以在今天顺利诞生，你一定得的。粤港澳大湾区是全世界最大的湾区，是不得了的湾区，是祖国为香港为9+2城市啊树立一个美好和跨时代可以做到你终身难忘的一个机遇啊。一池春水搅动，未来潜藏其中。惠州这个工厂每年可以为港商许夏林制造出300万只鸭子以及相关产品，但这并不是全部。2005年慢慢做到小狼鸭，有些人在日本看过，他觉得哎，这是日本的产品；有些人在欧洲看到，他以为这个是欧洲的品牌，不知道是必得中国自己的品牌。小狼鸭我们整个的发展更多是在从深圳这边出发，因为在这里落地生根，还是制造业，但是我们制造的更多是制造一个文创，用一个 IP。近十年来，庄子祥和许夏林这两位根在内地、长在香港、开眼于全球的青年，在香港和内地间往来穿梭，见证和经历了中国工业化转型升级的过程。今天，粤港澳大湾区这个庞大经济体系的搭建和崛起，更激活了港深强强联合、行稳致远的起点带动作用。人才和财富在大湾区内外加速流淌。1997年，我肯定要回归的。我感觉他感受到我是要回家了，他就直接问我：“你是不是想回家？”我说：“是的，我想回来了。”他说：“我同意你回来。”6月20号赶回来看交接啊，是不是1997年7月1号0分0秒把这主权交还给我们？这个是一秒都不可以差的。庄子祥在深圳金融领域打拼，成为香港回归祖国、港深融合的受益者。这个约好见面的香港青年，是庄子祥团队策划的青年创业计划选拔赛中脱颖而出者。要做生意，要发展大，就要来大湾区发展。香港跟深圳，根本就是一体吧。挺喜欢几个地方，过来尝试一下自己想做的梦想。黄泰成随庄子祥直奔前海自贸区，着手商业计划的落地实施。在这里很大一个牌就写着港人港货，港风港味了。其实饮咖啡这个文化其实挺好的。紧邻蛇口的前海，10年前这里还是一片泥泞，今天一座深港国际服务新城已呼之欲出。前海深港商贸物流小镇，没有赶上蛇口巅峰的创业青年可以搭乘前海这趟梦想快车。你那个太平洋咖啡就是在那个里面，这里有个外摆一定很热闹，再做一个广告牌，基本上整个妈湾都看到我们了。港人港货港币结算，香港一条街，招生局集团把这种好位置让出来，人家就会来，来了就要喝咖啡喝水，热烈欢迎啊，哒哒哒哒哒哒啊，不得了是吧。今日前海阅历改革前沿，颇有当年蛇口风范，经济制度的改革精干利落，创业者能享受从公司注册到上市的全流程服务。601家团队在这里相继完成创业孵化，其中香港团队331家。港人的话，在前海的话会有很多政策，创业一些创业补贴，经济要看前海，前海的未来在妈湾，我会带他在前海赚到钱的。
改变跟我们品牌的改变也很接近。今天它生产的是创意，也是一个国家一步一步的强大，我们输出去的是我们的软实力， IP 就是其中一种。穿越岁月的旋律，中国开放的读本又翻开热情洋溢的一页。赶珠澳阿塞的赶珠澳赶珠澳大桥大桥世界上最大最长的一个桥，我很喜欢，我很想看。但是巴拿马，巴拿马只是中美洲。嗯，我是阿根廷人，就是南美洲。游览港珠澳大桥，这是阿根廷青年霍凯以及40多名来华留学生的学习课程之一。这是招商局联合全国各大知名院校发起的 C Blue 共筑蓝色梦想国际优才计划，向全世界讲述着关于中国的全新故事。Transportation is a tool for economic development, and particularly in China, yeah, basically improve the people's livelihood. That can be something very important in order to solve economic issues in our motherland.大国建造，海上传奇，创下8项世界之最的港珠澳大桥，现代化中国向世界递交的崭新名片。古老文明与今日科技交相辉映，更多的经验与传奇，需待年轻人用心去解读。I found these red lamps in the.Living room of my granny and a lot of tigers and different kind of objects, like artistic objects. And it was very Chinese. That was the first approach to China. My grandfather used to work in Hong Kong in the 90s. And also later when I was doing my bachelor's degree in political science, I was like very interested in the reform and all the economic developmentthat China went through the last decades. 有人已经融入到这里。不是飞的飞机的飞。飞应该就是这么写吗？横竖以前一个字我100字写，真的，天外有天，人外有人。蛇口这边的好亮的哦。好亮啊。什么鱼？金枪鱼。广州平凡了，平凡见了。白菜回来了。北京邮电大学的求学经历，10年的蛇口生活，彻底改变了非洲吉布提姑娘的人生。今天，她成为招商局的一员。陆地与海洋相连的珠三角。源于蓝色畅想的文明之潮，此起彼伏，从未停歇。今天，仅蛇口就有超过3000多个外籍家庭。在我国家，他们已经叫我 Chinese Lady， 有一些文化跟我们国家有点像。家里来亲戚什么都要一起吃个饭，还有一个红包，我现在最喜欢的红包。2020对年，对，如果有这个增长率的话，我可以倒退呀。我还有一个事情要跟你分享一下，住自贸区的那个仓库，因为他们没有码头，我们那边港口是码头为主，我们是 we connected to the world。
在蛇口成家立业，见证蛇口变迁，菲亚现在是 C Blue 课程的辅导老师，向来自不同国家的年轻学生分享他眼里看到的中国开放故事。加入舟山，我才知道中国怎么发展，中国变成这个样子，舟山的历史100多年，一步一步，今天这么大的。时间就是金钱，效率就是生命，按劳分配，多劳多得的这样的一个体制。今晚你还没来一下，一杯就是二。I think it was a fact that Sheko was the first place in which the reform and opening up started. From certain point of view, to be very close to Hong Kong in order to build a new economy. 阿根廷青年霍凯和同学们的课程还在继续，了解中国的改革开放，从这座城市的历史开始。China to the west.Russia. 这个是 Buenos Aires, 很远。中国的贸易，他们想做2018年的一个澳大利亚的学员。那时候世界很小，西部路很大。Very good. It is. 你以后发给我啊。OK, OK.I'm very sure that I want to continue in China because I love this country. I really like to continue learning. 汉字是高楼大厦，我当时也是这么觉得。后来我说没问题，你靠自己努力才能达到目的。为期一周的培训即将结束，作为学员代表，霍凯准备上台发言。我叫霍凯。来自阿根廷新南桥东大学的研究生，我的专业是商业管理。纵横四海，跨越边界，蓝色梦想将你我的世界紧密相连。好多贝壳壳，比我还多啊。你跟我捡的一模一样。是美国的吗？没有。不是啊。吉布提你听过了没有？吉布提，对，不太熟悉。对，一个小国家，有可能到你们国家。欢迎，我的国家也有这样的海，一看到海又很想去游泳过去啊，可以吗？亚丁湾西岸，这里就是菲亚的家乡。菲亚的同事黄明远在非洲已经工作了18年，5年前他入职招商局，即到吉布提工作。这个国家其实面积很小，也就2000多平方公里，100多万人口，那就相当于我们国内的一个三线城市这么一个规模。东望曼德海峡，南眺东非诸国，吉布提坐拥天然良港，却因为以前经济基础弱，只能经营小规模港口。在引进招商局后，一个先进的深水港跃然而出，不仅提升了本国经济实力，也带动了毗邻的埃塞俄比亚的新发展。现在这个先进的深水港拥有700万吨散杂货和20万吨标准集装箱的年处理能力。特别哎，不是吗？是分钟到哎，不如 It's all right, it's good. OK, OK, bon, allez-y. Il y a juste les camions qui vont descendre le. 原来吉布提老港是一个地主港，没有专业的港口运营团队，这些港机都是我们来了以后安装的。此时来自摩洛哥的化肥正在码头中转，他们将通过铁路运往拥有1亿多人口的非洲内陆国家埃塞俄比亚。港口高效运转，
东非大陆也由此拓宽了走向世界的开放商道。Voilà, cinq navires. Le quai est plein. Tout plein. Voilà, le quai est plein. Donc, c'est. Ici, il y a les véhicules qui débarquent. Là-bas, il y a le. Voilà, c'est. Là-bas, c'est le. Ça, c'est une bonne chose. Ouais. Vous voyez. 海运、铁路、公路，多式联运枢纽，让这批化肥的运输时间缩短了十天。港口不远处，吉布提国际自贸区还在建设，已有东非多个国家的企业在这个园区落子，争取发展机遇。前港、中区、后城的蛇口模式在吉布提生根开花，商贸物流、出口加工、商务配套正在逐步完善，未来将提供100,000个以上的就业机会，约占吉布提全国总人口的1/10。On a rempli ça maintenant, c'est un terre plein pour le conteneur. Ah oui, j'ai vu, la construction a commencé.J'ai visité plusieurs fois la Chine et j'espère que, à travers la coopération avec la Chine, China Merchants Groups, Djibouti aura un paysage plus beau comme Asseco. 摒弃短期开发，与东道国一道长期共赢。百年未有之大变局的今天，挑战层出不穷，开放的意愿。合作的动能，发展的机遇，比任何时候都显得珍贵。从吉布提向东2000海里，斯里兰卡，科伦坡，南亚最繁忙的港口。招商局的投资改变了斯里兰卡不能停靠大型集装箱船舶的历史。My name is Dilshan. I've been working for CICT for the past 9 years, and I was trained by the first batch who trained in China. Dilshan 是这个码头作业效率最高的桥吊司机。今天的工作从子夜开始，他和同伴要连夜完成3000个集装箱的吊装。I'm handling around 35 moves per hour, sometimes over 50.Last year, I was the first to ever achieve 7,000 TEUs in a month. We are transforming the world, you know, by taking part in the giant shipping web. 科伦坡码头已经开通了22条国际航线，日夜运转。每次到这个地方，我都会感到非常的骄傲和自豪，因为原来这里是一片海滩，现在已经变成了在繁忙作业的成功的国际化集装箱码头。为振兴经济，斯里兰卡与招商局合作，共同建设大型集装箱码头。仅用28个月，双方就携手建成了南亚地区唯一的深水集装箱码头，并在2014年初全面投产运营。伴随大船而来的，还有世界各地的船东和客商。It's fine as a prime minister. Maintaining about 17 meter, no? We are maintaining. Possible drop? No, we are maintaining 18. We can accommodate the largest container ship in the whole world. 招商局运营的8年中，从科伦坡中转到欧洲的运输量，占南亚海上航运的一半。互惠互利。合作共赢是中国企业海外发展秉持的价值观。这条路是斯里兰卡最重要的南部经济带。2017年我来的时候啊，这条路还没有全程开通。自从我们接手这个港口运营以后，也带动了这边的经济发展，公路两边都有很多的工厂。科伦坡港与中国人的渊源早在600多年前就已经埋下了种子。科伦坡国家博物馆里的这块石碑，讲述郑和下西洋到访这里的故事。这也是海上丝绸之路在海外现存的唯一的历史记录。
这也是中式友好的一大历史见证。协和万邦的传奇仍在书写，物流、商流、资金流、信息流，合作联动所蕴含的巨大力量，让共享发展成果成为精彩的现实。2021年，南美海岸线另一侧，巴西巴拉那瓜港口，也迎来一个历史性节点。I'm pleased to announce that TCB has become so 1 million TEU the class terminal operator in Brazil. Today, it's the beginning of the new journey. 新的旅程，未来可期。以轮船的名义开启的航程，融入世界商业的版图，往来的国际航线已经编织成一片绚丽的星云。这是最美的地球之歌，唱响人类命运共同体交响曲。В 2014 году, когда мы только приступили к строительству, парк из себя представлял лес, болото, ничего больше не было. Даже строить приходилось путем привоза дизель-генераторов. Тогда, конечно, поверить в масштабы, которые видны сейчас, было невозможно, очень сложно представить себе такое, что это будет на практике достижимо. И вот тогда на практике я увидел, что такое китайская скорость строительства и что такое скорость China Merchants.中白工业园这片园区已建成十栋标准厂房，今天已有15个国家的90多家企业入驻，新的业务还在探索。Необходимость адаптироваться и стать более способными является самым большим вызовом для нас. Китай движется вперед, и мы не хотим замедляться.这是中白工业园支持改造的体育场，今天已成为当地足球队的日常训练基地。时常举行的友谊赛让彼此更亲密无间。从设施相通到民心相通，超越语言的障碍和地域的限制，中国与世界和而不同，美美与共。一回眸，历史的海洋珍藏着我们与世界交往的所有线索。世界之变，时代之变，正以前所未有的方式展开。150年，与祖国共命运，同时代共发展。我们蓄积能量，积水而歌，再次起航。悠长河，风一吹起长歌，后来者翻开史册，说辉煌总是先说曲折，光阴者清新东坡，这蔚蓝的清澈，因为你变深刻。有星河，风一坠入星火，君心者如此忘我，要奔。
天空海阔，让我们共鸣的是我们的心歌。这故事多斑驳，才可以多闪烁。时光历经千场，大海流转晚霞，只为勇敢的心。春秋的人称啊，走过破茧化蝶的漫长，仙人间烟火的浩荡，翅膀无痕自由远方，穿过风浪拍打的悬崖，在仰望星空的刹那，这片年华，经岁月来升华。